咱就说一辆卡车跑着跑着，嘎噔一下子停到了修理部的门口。今天这车没坏到这儿，特意来维修来了。要维修点啥呢？要想换一组活塞环。咱就说在巴铁修理部就管换一组活塞环，就这个活儿那纯属小儿科，最起码不用拆发动机呀。就眼前这个缸盖来说，也简单的做过清洗。现在这小徒工开始忙活着往上上这个气门油封，那嘎噔嘎噔嘎噔的一顿扣。咱就说气门油封这个材质，那也不是一般的橡胶。首先它得耐油，其次它得耐高温，然后还得必须耐磨。就在这种恶劣环境下工作的油封，最起码要承受住100-200度的高温。那有朋友该说了，老酸你净扯淡，那发动机缸盖了，缸体里都是水，水温也没到100度啊。那你看你这不是跟老酸抬杠吗？很简单一个道理，炉子上做个水壶烧水，那水壶最高温度也就100度，那炉子能是100度吗？此时这个小徒工又开始着手安装这个气门，先给这个气门给它简单的擦拭一下，这早都经过清洗研磨之后了。现在就是往这个缸盖里安装这个过程。咱们从缸盖这个外观很明显就判断出它是一个6缸的发动机，每个缸进排气各一个气门，有的发动机也是4气门的。但是来说今天这个发动机那是单缸2气门的，4气门的设计那是要求瞬间的进气量比较大，它是满足一个自然吸气的柴油机瞬间进气需要，所以才需要那么设计。维修也繁琐，浪费能源浪费件儿。眼前这款车应该是一个涡轮增压的，咱就说带涡轮的那就是和气管子往里打气似的，库嚓就是一管子，只要你把气门打开它硬往里怼，所以说不用担心说的进气量不足。眼前来说这个气门也插完了，这回该上气门弹簧了。但是好多朋友整天看这个车上这个气门弹簧，有一个细节好多朋友从来没留意过，就这个气门弹簧为什么用2根，它为什么不用1根？就这个问题好多朋友没有留意过。而且这个气门弹簧它所产生的这个螺旋劲儿，它2根弹簧是相反的，一个是顺时针走向，一个是逆时针走向。这个是为什么呢？老酸就稀里糊涂的给你叭叭2句，也不见得说的全对。因为单根弹簧在下压的过程中，它会产生一定的弯曲力，还有一定的旋转力。用了双根弹簧去抵消这个弯曲这个过程，而且用反劲儿的弹簧是抵消它俩的一个旋转的力，让它俩旋转力平衡。你也别往这边转，你也别往那边转，你也别往这边弯，你也别往那边弯。所以说这个气门在工作中它不会产生一定的旋转，而且也不易出现左右摆动的这个情况。那有朋友又该说了，那有气门导管呢，它左右能摆动啥呀？其实它要出现左右摆动那个力，它就对气门导管磨损的就过大呗。它要不左右摆动，对气门导管的磨损就小呗。这哥们利用专业工具下压这个气门弹簧，把这个气门锁把给它卡到气门座圈里，整个气门就这样安装完毕了。对于修理工来说，这不叫技术，其实这都是学徒工该干的活儿。气门也安装完毕了，活塞也清洗干净了，接下来那就该装环了呗。在巴铁换环，那就是换环，它不可能换活塞，也不可能换连杆，甚至有的时候连轴瓦都不换。其实按理说活塞钢筒环一起换比较正常的一件事儿，但是在巴铁来说吧，特别讲究节俭，也是兜里的圆子有数。按老酸来分析，从内心来讲，他不是不想换，是舍不得换。所以说哪儿坏了就将就将就，实在将就不上再换一下子。首先巴铁上的这一道是油环，就是刮机油的，所谓它刮机油也是上机油的。为啥这么说呢？因为大多发动机都是非溅式润滑，它就是曲轴往钢筒里甩机油，但是甩它也甩不弄匀乎啊。那咋办呢？那就靠这道油环来刮。这个活塞的油环槽里有 N 多个小眼儿，在刮油的过程中，多余的油会从这个眼儿里流出去，甩过来的油甩到活塞里的油还通过这个眼儿流到这个环槽里。这个环槽螺旋那个铁丝儿，其实就是这个环槽的油道，就是整个机油在这个铁丝里循环着流，通过它来把这个缸壁上均匀的涂抹上油膜，
然后多余的机油通过外边的油环的刮片给它刮掉了，通过活塞上的油道孔多出少补，反正就这么循环着来回的弄。其实老孙啰嗦了一堆废话，说了也没啥用，只不过是通过视频所展现的画面，咱们跟着随帮唱曲儿。毕竟老孙也不是什么文化人，说出去的这些东西吧，也不见得十分正确。如果要是有口误的地方，大伙多多喷两句，没事儿，老孙还能扛得住。只要你喷得高兴，那都不叫事儿。毕竟做内容就是让大家欣赏的，无论你用哪种眼光来欣赏我，那都是你的自由。咱就说在巴铁修车，那从来都不是一个两个人在干活，那是一群人在干活，每个人有不同的事儿去做，大家汇总在一块儿把这个车来修好了。这位师傅专门负责往钢筒里下活塞，就这个活让他干的那也是手疾眼快，嘁了咔吧就是一顿怼。你就看这哥们儿半蹲半卧，扎着小马步，两手拿着小活塞，紧接着小卡子一勒，然后咔嚓就是一个电炮输出。朋友们，你们说就这个活干得漂亮不漂亮就完了。而且来说车底下这哥们儿配合的也是相当默契，下来一个连杆就给他扣上，下来一个连杆就给他扣上。这哥们的任务完成了，马上又轮到下一组出场了。这哥几个七手八脚的，这把缸盖抬过来，往这车上给他扣缸盖。也不知道人家巴铁师傅咋想的，老早的把这进气管啊排气管啊都给他装上。你说后装多得劲儿呢，你把它先装上，你说别别愣愣的，这多费劲呢。反正来说仰仗着人多，再费劲那也不叫事儿。而且今天这小工具跟得上，这小风炮都上来了，突突的一顿紧螺丝，缸盖螺丝也紧完了，这回开始装这个气门顶杆子，然后再装这个气门摇臂。这一切的小活吧也都是顺理成章，一步一步的，一环扣一环的，一直往下捋。这么会儿功夫，这巴铁师傅又换成电动工具了，今天是有点显摆呀。平时那都手扳子嘎嘎的拧，今天意思他工具多，又气动又电动，啥都有了呗。咱就说全部安装完成了，到了试车的这个环节了。这小增压器这小声还挺正，滋儿滋儿的。不过来说这个增压器管子还没接呢，我估计要接上那小动力那更得嘎嘎的。好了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这小车修的咋样啊？咱就说了，人多干活那就是快吧。我是酸不溜，每天都更新。